새끼가 진짜. 조용히 나갈 거니까 서로 피곤한 일 만들지 맙시다. 蒙大叔马东锡到女子高中当老师，本来花了大价钱是当体育老师的，可副校长非要他兼任训导主任，专门负责向女生们收学杂费，一代狠人因此没少遭调侃，活活被人家欺负成功夫熊猫。在此之前，他可是正儿八经的拳击教练，胸中有正义，自然见不惯一些黑幕。这天拎着奖杯去拳击协会聚餐现场讨说法，对这些蝇营狗苟只会搞歪门邪道的东西，马叔表示很不屑。他带的孩子们饿着肚子受训练，只为以公平成绩拿到奖杯，可这些所谓评委和教练总是私下凭借喜好和红包内定成绩，马叔看不过眼，出声骂了几句。不等会长说话，狗腿子副会长先站起来表忠心。马叔早就看这家伙不顺眼，没点实力天天摆资格充大辈，一把就推翻在地。等他起身接着又是一拳，打得狗腿子副会长差点一口气没过去，而马叔的一拳直接让他被协会除名，别说冲出亚洲拿冠军了，现在连教练都当不了了。妹妹给他在小镇上谋了个体育老师的职位，马叔连夜收拾行李奔向学校，结果刚到半路车子就爆胎，前不着村后不着店，马叔也不认识路，只能等救援车过来。不过却在路边看到寻人启事，好像要找一个叫韩秀妍的女孩，见上面不知谁弄乱了涂鸦，马叔还好心帮忙擦干净。就这么一路磕磕绊绊，终于到小镇上，车子被拖进修理厂，可马叔却瞟见对面有一群女孩像是在搞校园霸凌。正义的马叔当时就冲过去劝架。马叔纵横江湖多年，没想到这群小太妹完全不给面子，还仗着人多凶了马叔一顿，吃了闭门羹，马叔只得尴尬离开。幸好镇子上有个警员是马叔之前带过的，总算让他有了些归属感。其实红色衬衣女孩叫玉珍，她闺蜜秀妍失踪很久了，可找遍镇上始终没有下落，没办法只能到处张贴寻人启事，而那群小太妹总爱在寻人启事上涂鸦，所以两拨人才会吵起来。玉珍是个好女孩，总是会给秀妍的奶奶带去止疼药，可面对老奶奶迫切想念孙女的眼神，玉珍实在不知该如何回答，毕竟她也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高中生而已。秀妍家庭条件不好，没课时就会去夜店打工，想起之前两人一起时的那些温馨时光，玉珍觉得心里有种说不出的滋味。可转眼这么多天过去，还是连丁点消息都没有，心上不免蒙上层阴影。另一边，马叔虽然不当拳击教练了，还是改不了练拳的老习惯，可他总觉得这里没什么练拳的气氛，而且整个镇上的人也都怪怪的。第二天去找副校长报道，被分了个好差事，去向那些没交餐费和学费的学生催缴费用，为了忽悠马叔好好干活。除了体育老师之外，副校长还给马叔安了个训导主任的头衔，交代他学期末至少收回80%的费用。啊，예그제가예전에카드회사에서이건잘할수있을것같습니다。低调谦逊的马叔逢人就鞠躬，不管年龄大小，用敬语肯定错不了。不过他这壮实的身板笑起来比哭还难看，隔壁的老师也不太想搭理他。这天去催款时，无意中撞倒女学生，马叔帮人家捡东西，可换来的只是无数个白眼，甚至还偷偷骂马叔长得真丑。见马叔这个新人工作不顺利，一个好心的前辈传授了个小窍门，说是每天收费的最好时机就是午餐时间，那时候所有学生都去餐厅吃饭，有早没早先打三竿子再说。可中午吃饭时，一看餐厅的情况，马叔就想叹气。别说追收学费了，连餐费都收不上来，还得像小丑一样遭人家白眼。女子高中的同学们真是难对付，像马叔这种憨厚的老师根本就镇不住他们。不过老天爷饿不死瞎家雀，马叔在人群中一眼就看到玉珍，怎么说也有过一面之缘，估计会比较好说话，于是舔着脸去问玉珍要钱。碰了个软钉子，马叔只好再问秀妍的事，因为他从表上看见秀妍从去年开始就欠费，到现在已经欠了100多万，想知道这个学生到底什么情况。结果玉珍只是劈头盖脸把马叔训了一顿，
这样真的让功夫熊猫很没面子，只能嘟嘟囔囔说这镇上的孩子们怨气都真重。而怨气更大的是班主任，因为玉珍到处张贴寻人启事，被班主任好一顿训，说他爱管闲事。马叔也实在是有心无力，他刚来也没话语权，帮不上忙，只能去厕所方便一下。没想到上趟厕所也能惹事，老前辈说最近有很多学生在巷子里抽烟，让马叔过去看看，顺便催缴一下学费。马叔都无语了，这大热天上哪找人去，还不如在路边吃两个鱼板解解乏。不过刚塞进嘴里就看见街边的娃娃机，童心未泯的马叔可算找到了用武之地。可这玉珍却刚好路过，这一幕看得他直叹气。转了一圈，马叔还真有意外发现校长竟然在人群中演讲，看样子是想参加议员竞选。不过自从马叔在拳击协会打了副会长后，就明白这些人只会蝇营狗苟，办不了正事。正好看见玉珍像是在找人，马叔担心孩子出什么意外，就跟了过去。而玉珍为了找到闺蜜秀妍，竟然摸索着走进一家夜店，这里能是什么好地方？一群流氓很快把他死死堵住，幸好有马叔救场。一拳超人名不虚传，一拳一个小混混，对这个一只眼大一只眼小的混混头子，马叔直言大家谁也别找麻烦，拉着玉珍就闯了出去。可小姑娘不知其中深浅，非要找到朋友才肯罢休。너그리고이런데오고그러면안돼임마저가지말고시간낭비하지말자고요。马叔是真的关心同学们，他对人永远是满腔热情，只是小孩子还不懂大人的苦心，师生二人谁也说不过谁。这时夜店一位姐姐出来，告诉他们想找人的话最好去问问这里的妈妈桑，可这种地方人生地不熟，没熟人还真难办事。马叔只能先带着玉珍回家，告诉他以后晚上别乱跑，免得让父母担心。至于秀妍的事，自己会去和他班主任谈的。여기어른들내말들어주는사람아무도없어요경찰에서도아무연락없다고요马叔安慰玉珍，自己有熟人在这里当警察，应该能帮忙解决的，玉珍好好上学就行。谁知玉珍还没到家，就非让马叔半路停车。아이고저문부서아우저어른들은몰래马叔以为玉珍是快到家了，掉头就回去，结果姑娘一个人走到桥下，就被身后不法之徒盯上。一个神秘人冲出来就把玉珍电晕，还好这时马叔发现他手机忘在车里，折返回去找他，这才在桥下救下已经被电到昏迷的玉珍。可送医院报警后，来的两个警察也是吊儿郎当，随便敷衍几句就想离开，满脸通红的样子一看就是刚喝了。马叔越发感觉这个镇子不对劲，好像就没一个有责任心的人。啊，这형사는뭐냐술냄새엄청나고일도대충대충하는것같은데学弟说因为最近是选举期间，其他事应付一下就行。可马叔就纳闷了，人口失踪还不算大事吗？大晚上有恶徒用电击棍伤人还不算大事吗？而且之前秀妍失踪怎么连找都不找？结果学弟很为难地告诉他，失踪案根本就没有立案，因为必须要有家属的同意书才能申报受理。马叔怎么说也是习武之人，讲究的就是一身正气，天一亮就去秀妍奶奶家，请她写下一份委托书，就委托自己代为申报失踪。得知秀妍家里只有秀妍和奶奶，马叔一时间也不知道该对老人家说什么好，只能立刻拿着委托书去警局报案。동의서좀접수해아말씀드렸잖아요지들이다알아서한다고요气得马叔下车就想和学弟讨教讨教拳法，学弟赶紧打圆场，说自己肯定会帮忙处理。因为报案的事，马叔今天迟到了，一顿鞠躬道歉。晨会后他找到玉珍的班主任，本想问问秀妍的事，结果这个班主任先是把玉珍批评一顿，责怪他不务正业乱贴乱画，又把秀妍给损了一顿，说这孩子肯定是翘课出去玩做坏事。得知秀妍的失踪和夜店有关系，班主任的话更损了。그런데다닌애들뻔하잖아요선생님老前辈劝马叔做事别太认真，这里就是这样的。而且上学期也有个孩子说是要去首尔参加什么歌手选拔，结果到现在都杳无音信，同样没被申报失踪。所以老前辈劝马叔做点正事，与其有心思找人，不如多想想怎么追缴欠款。马叔现在真不知道说什么好，难道钱比孩子的命还重要吗？可单纯的玉珍行事太激进，非要在没摸清情况的情况下拉着马叔去找夜店的妈妈桑，还责怪马叔不上心，对着马叔劈头盖脸一顿骂。更狗血的是，坐马叔隔壁那个美术老师竟然趁此时机来安慰玉珍，
像这种看似文气还戴眼镜的形象，最容易忽悠这个年龄段的小女生。马叔见玉珍和美术老师出双入对，是真的担心这姑娘早恋，但转头就看见厕所里竟然在冒烟，学生偷偷抽烟还能得了，当场冲进女厕所搜查。증거있어요너코에서연기나임마그갖고와갖고와小太妹们抵死不认，马叔只得一个个隔间去找，不过他却发现里面好像装了摄像头，是哪个变态会在厕所装这种东西？马叔立刻拿着摄像头去找副校长，没想到副校长先发制人，对着马叔一顿输出，骂马叔不该私自为了学生失踪的事去报警，万一影响学校的形象和声誉就麻烦了。见副校长都这么说了，马叔只得悄悄收起摄像头，他估计就算自己反应了也不会得到重视，看来还是得靠自己下功夫。回去以后耐着性子翻看里面的视频，终于找到装摄像头的人竟然是坐隔壁的美术老师。然而这个变态现在正受到无数女生追捧，天天都是大忙人，等马叔找过来的时候人已经不在座位上，可却在他电脑里发现和玉珍的聊天记录，看样子是和玉珍出去约会了，甚至电脑里还有和秀妍的聊天记录，也是出去约会后秀妍才失踪的。马叔意识到这个美术老师绝对有问题，赶紧给玉珍打去电话，想拉孩子出泥潭，把他在女厕所装摄像头的事告诉玉珍，让他一定要小心美术老师，而且分析秀妍失踪的事肯定和美术老师有关，交代玉珍一定多加小心，自己随后就到。可单纯的玉珍没有江湖经验，就算已经意识到不对劲也不知如何反抗，只能发短信偷偷告诉马叔自己的行程。一看那个人渣要把玉珍带回家，马叔是真急了，可玉珍这孩子偏偏还要没话找话，三句里两句都是说秀妍的事。整个人都被绑在美术老师家里，眼看就要惨遭毒手，幸亏马叔速度快，在遇害前一刻及时赶到，进门一拳砸倒人渣，审问他到底把秀妍弄哪去了。美术老师解释说和自己没关系，那天晚上开车去接秀妍，路过一个加油站时被打到浑身是伤的秀妍下车接了个电话，随后便交代美术老师先回去，说是等会儿有人来接自己。就这样衣衫不整甚至连鞋子都没有的秀妍从此消失在小镇上，美术老师最后只捡回这个手机。问他为什么不报警，美术老师解释说自己才刚进来当老师，怕报警后影响前途，甚至还说自己是真心喜欢秀妍，这话当场惹怒马叔，如此人渣竟然还想对未成年下手。马叔现在极度怀疑那天晚上袭击玉珍的会不会也是这个人渣。此时门外有警察敲门，原来是玉珍偷偷报案了，但被带到警局后所有警察依然很不耐烦，不论马叔说什么都是随便应付几句，还劝马叔赶紧回家别多事。没办法，马叔只能再找学弟了解情况，可得知前两天申报的失踪竟然还没立案。这里早就被人家经营的针扎不进水泼不透，学弟人微言轻也没啥好办法。但更让马叔想不到的是，警局的刑警和夜店老板早就沆瀣一气，之所以失踪申报老是不能受理，就是因为这个黑警在从中捣鬼。更可怕的是学校校长竟然是当地黑老大，得知学生失踪后是马叔报的警，照着夜店老板就是两巴掌。怪不得整个小镇气氛都这么怪，就是因为这里已经被一只大手遮得不见天日。可更让马叔头疼的是，玉珍把美术老师在厕所装摄像头的事发上网，如此打草惊蛇，要是被学校知道必然难以毕业。야너가아직어려서세상을잘몰라서그러는데선생님나다컸어요这个年纪的孩子根本说不通，而且马叔第二天就被校长辞退了，只因美术老师那头小畜生是禽兽校长的亲儿子。马叔现在也很为难，他能在这个学校当体育老师是妹妹花了大价钱托关系进来的，但现在一切都搞砸了。这时学弟打来电话说是接到群众报案在桥下发现尸体，马叔立刻赶了过去，远远看到救援人员正在打捞。学弟过来告诉马叔一个噩耗，死者身份已经确认，就是秀妍。玉珍匆匆跑来不顾阻拦失声痛哭，她实在无法接受和闺蜜已经阴阳两隔的结局，寻人启事被人踩进泥水里，
就像那孩子的生命一样，连死都是悄无声息。看着前边尸位素餐的黑警，马叔决定自己单干。校长那边已经在以势压人，要求警察署长把所有脏事替自己抹平。而幸亏学弟冒着掉脑袋的风险，从证物中把那个手机偷出来。经过修复后发现，秀妍曾经和夜店的妈妈桑有过通话。그여자가수연이한테걱정된다고톡을보냈더라고요하여튼코치님지가더알아보고연락结果学弟被人打晕在地，偏偏奶奶又生病住院，马叔只得交代玉珍照顾好老人，自己是时候活动活动身手了。虽然不知道龙潭虎穴里到底藏有什么怪物，但他必须去闯闯。幸运的是，一进来就碰到妈妈桑，得知秀妍已经身亡，妈妈桑脸上阴晴不定，眼睛连番闪烁后，终于肯说出实情。那天秀妍被拉去包间唱歌助兴，而校长为了讨好上面来的领导，竟然打算让秀妍出卖肉体。可秀妍得知奶奶突然生病，恳请校长放自己一条活路。저좀도와주시면안될까나알아저사실하와의학생인데偏偏就是这句话让校长起了杀心。得知秀妍竟然是自己学校的学生，校长极为震怒，训斥夜店老板做事不动脑子。제입단속은확실히시키겠습니다저기집의부모가저희한테물린돈이있어가而秀妍为了不陪客人，将领导打晕后跳窗逃跑。夜店老板以秀妍奶奶的性命做要挟，让她在加油站等着。但妈妈桑所知道的也就是这些，再后面的事她也不清楚。不论如何，马叔这一下心里有底了，擒贼先擒王，先搞定夜店老板这个小王再说。几个不知死活的狗腿子不讲武德搞偷袭，还想上来比划比划，被马叔一个左刺拳干翻，再加一个右勾拳打倒，不出三分钟全给收拾得服服帖帖。夜店老板见状竟然动了刀子，马叔哪能惯着他，用拳击冠军的实力让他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一拳超人。你个수연이죽인거냐夜店老板声称人不是自己杀的，他说自己那天在加油站厕所找到人的时候，秀妍就已经奄奄一息了，而且当时还有一个神秘人在场。其实那个神秘人不是别人，就是人渣美术老师，一看是校长亲儿子干的好事。夜店老板立刻电话通知校长，然而对这个不成器的儿子，校长相当失望。예비가너한테잘못한게뭐냐校长一个老禽兽在厕所疯狂殴打小禽兽。其实当时秀妍还有一口气，可他毕竟认出校长和美术老师了，尽管一再保证自己什么都不会说，还是被校长套上垃圾袋活活捂死，其残忍手段令人发指。而另一边，有校长黑白通吃的实力在，美术老师早就被从警局放出去了，甚至迷晕玉珍，将其带到一处密室，似乎没打算让玉珍活着离开。此时马叔已经在赶往美术老师家的路上，几经寻找终于在墙上看到一个地址，那应该就是美术老师的秘密别墅。而密室里的玉珍听到外面有声音，疯狂挣扎着想逃出去，结果被美术老师一拳打晕，藏进柜子里。校长走进门责骂着不成器的儿子，叫他别再待在这拖累全家人，最好能去待一段时间，等风头过了再说。不等美术老师反驳，校长又是一顿拳打脚踢，养出这么一个败类也是活该。不过幸好藏在柜子里的玉珍没被发现，校长还要忙着去参加竞选，匆匆交代几句就离开。密室里又只剩美术老师和玉珍，还好这姑娘机智。希娜玉珍虽然冲出密室，可外面大门紧锁，无路可逃的她只得躲在桌下等待恶魔降临，就像鸵鸟把头埋在沙子里一样。美术老师知道这姑娘已经被自己死死拿捏，索性倒了红酒喘口粗气，而且顺手就把玻璃杯砸碎，地上全是碎渣，她穿有鞋子自然不怕。而当玉珍受不了压力冲出来时，当场就被砸得鲜血横流，倒地不起。还好马叔终于找到地方，大喊着玉珍的名字，硬是锤开木门闯了进来。可玉珍的脖子已经被刺入一块碎玻璃，马叔小心拔出后立刻帮其止血，而美术老师则从背后偷袭刺中马叔右腰。这个小镇子的人都不讲武德，可马叔毕竟是一拳超人，照着这个人渣哐哐两拳，本来还打算放过他，送玉珍去医院才是大事，可这个人渣趁机又起来比比划划，还想砸晕马叔。这下马叔也不惯着他了，拿出当年在擂台上的实力，接连打了四五拳重击，最后力从地起，腰马合一。时间就是生命，晚一分钟玉珍都可能小命不保，
马叔此时一手开车，一手按着小姑娘的伤口，躲对面来车的同时还要分神叫她名字，避免孩子睡过去一觉不醒。另一边，校长这个伪君子票数已经超过对手，马叔虽是一拳超人，可他毕竟不是超人，只能先把玉珍送去医院，剩下的事以后再说。他自己也身受重伤，可就是硬挺着在门外死等。但是从电视里看到校长竟然能以极大优势当选，马叔真的感觉这世界没救了，踉跄着站起身，他要去做一些该做的事。此时校长刚竞选成功，志得意满地和大领导汇报，不料在路口就意外遭遇撞车，没等反应过来，就远远看见马叔的壮硕身影，心里一惊，还想派司机挡住马叔。不管你是谁，今天都难逃正义审判。马叔让你认识认识什么叫沙包大的拳头。一拳打碎车窗，校长已经面无血色，身后大批警察赶来，看到有学弟在场，马叔觉得这次应该没问题了。最后校长因涉嫌杀人被捕，牵涉其中的刑警和黑道组织也都被一扫而空，事情已经解决，马叔也到了该走的时候，学弟亲自相送，临走还不忘损几句。不过马叔临走前还是去看了玉珍，把那天抓的娃娃放在床头，算是临别礼物。小镇上正在改头换面，一切似乎都欣欣向荣，可谁又知道会不会有下一个校长呢？有一说一，邻里的人们剧情确实单薄，小镇上的黑道一手遮天，黑白通吃，女学生惨遭杀害，同伴四处奔走调查，最后所有邪恶被马叔天降正义。故事很简单，却被大叔马东锡演绎得相当有趣，但凡换个男主角都不会有这种效果。壮硕的汉子竟然拿小女生们束手无策，没人的时候还会悄悄溜出去抓娃娃，强烈的对比让萌大叔的形象相当可爱。再加上一拳超人一拳一个的实力，尽管剧情有不少 bug， 但也算成功让观众过了把看马东锡的瘾。这是整个泡菜国最不能惹的男人，每一个拳头都自带暴击属性。就连大花臂大佬也得乖乖为他剥鸡蛋。马叔是当地的一名刑警，在他的管辖区域内向来不敢有人乱来，可偏偏今天这两个喝了假酒有点上头。세차장옆에있는당구장말하는거아니야어아니야여기애들싸움나가지고정리해빨리收拾完这两个，马叔随即赶到一家台球厅。뭐야어떻게된거야야한놈이따라들어와서칼로찔렀다며여기사장말로는동네에서아주자주잠깐만잠깐만이새끼독사파네毒蛇帮是当地三大黑帮之一，得知有自家小弟被砍，必然要讨个说法。형님준비됐습니다。结果刚出门就遇上马叔四人。哇，刚拆的！老大闻声出来一看，立马拉着马叔连连道歉。당구장에서칼맞은애들내야지너누가그런거야이스파한량해주십니다警告毒蛇不要乱来后，马叔随即转场一帅帮的赌场。야저거잡아저거저거저거잡빨리빨리小胡子醒来时已经在警局了。아이거사람을왜찔렀냐고이개새끼야너진짜말안할거지자받아진실의방으로이게뭡니까야똑바로하냐똑바로똑바로똑바로야다시물어볼게장희수가시킨거잖아그지既然幕后主使是一帅帮的老张，马叔带人直奔他的老张。사장있지아이씨똑바로했네아이고야너거기있었냐야자들어와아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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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了马叔这个金牌调解员的参与。네짝에서먼저잘못했는데오늘부터얘들가게다문닫는다미안하다대가리꿇어라이새끼야毒蛇和老张不得不握手言和프로보이드그거갖고와너는열받는일있을때마다이걸보면서좀화를삭혀자우리가자临走时还不忘警告毒蛇너계산해다窝了一肚子火的毒蛇又接到小弟的求救电话原来就在几个小时前小弟吉秀因为还款超时被三个来自中国的偷渡客狠狠修理了一波내꼭아프게조금이라도깎아주시오그럼소모가지하나에천씩얻더니총사천까고이런일좀갚는거야소모가지하나값을깎아주자아이빼라오씨야가래라等到毒蛇晚上赶过来时吉秀早已是不成人形그쪽에앉아자요누구누구야그쟁이지얼마라고1억9천이새끼발다리다잘라라三人的狠戾作风让在场所有人不敢吭声내돈은누가갚을래而为首的张谦则顺势坐上了毒蛇帮老大的位置并把吉秀的债务算到了二把手老林的头上지라이기야널왜살려뒀는지잊지말라열심히하겠습니다이제돈되는일이면다해라가게세도받고바들이많이쓸겁니다与专攻小妹行业的毒蛇帮不同春植帮主打 KTV 夜店风马叔时不时也会来放松一下형님오셨습니까형님오셨습니까맛있어식사하셨어요아나봐형님이새로운애기들소개해드리겠습니다어그래그래안녕하세요까짓거뭐等到马叔被手机铃声和妹子的呼唤吵醒时走廊里全是警察看来是出了大事너빨리빨리좀다녀임마찾았잖아뭐있어요이거어떻게된거야조선족세명이서놀다가지배인팔을잘랐답니다여기아가씨들하고직원들한명도빼놓지말고다모아놔据领班花姐交代昨晚的那三个人看到妹子就如饿虎扑食甚至连自己都不放过还好经理过来解了围하지마이개새끼야花姐从业十几年还是头一次遇到如此法外狂徒据说这三人是从庆尚道来的还时不时说中文被砍的是自己弟弟春植坚持要讨回公道형님내수족같은놈이여라필요한거있으면전화할게마叔这不查不知道一查吓一跳아얘들이야야불러봐애들기름칠해가지고이새끼들누군지빨리알아봐국가서연락왔는데지문이안나온대그또밀어한놈들이지뭐既然怀疑对方是偷渡客马叔第一个问的就是主打这一行的老张국가뭐지피는게있을거아니야그걸내가어떻게할까그룸사람훨씬도안하는데네가나잡아와미치겠다미치지말고잡아와뭐하냐이새끼야빨리계산하라니까너그리고얘돈뺏으면죽어가지고一波未平一波又起독사가죽었답다장원서올라온놈들인데통째로먹었답다그래서이게단데나이거가져가이거가져가뭐装在编织袋里的毒蛇残肢被路人发现辖区里第一次出现如此恶性事件让马叔意识到这次的对手不简单眼尖的马叔发现即将驶离的垃圾车拦下后安排同事上去搜查哎呀조사좀할게요괜찮소네찾았습니다与此同时急于扩张势力的张谦将目标盯上了一帅帮的赌场애들모아라예很快老张带上几十号兄弟匆匆赶到现场此时的他显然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야이새끼들모두망가게해라只身进入赌场앉아라여기네가봐주는가게라며여기는우리한테남겨라가게는놈들어떻게할까요너빼면죽는다이제여기는원신도하지말라알았어가봐라
张骞不仅要扩充地盘，保护费也开始成倍增长。이번달부터우리가관리할테니까달달이백만원씩내요。就连老林都不得不对岳父动起粗来。돈없으면죽어야지。就连老林的妻子都难逃张骞的毒手。여기하얗빈피지하나가져오라이제문닫아야합니다수빈아갖고와저엄마가있는데잘해주니야내가알테니까나头顶青青草原的老林怒斥妻子的见异思迁，吵闹声引得门外敲门声阵阵。进来。一旁的春植早已等候多时，张骞三人的所作所为，他必然要让他们付出代价。哎呀，집안그새끼들어디있냐？저진짜모릅니다。哎呀，사장님，제가죽을테니까한번만기다주셔。另一边，警方的一番搜索仍未将毒蛇的尸体凑齐。뭐야이게다야？이거살아있을때잘랐는데？接二连三的惨案让马叔的心头蒙上一层阴影，班长落在他这里的钱包就成了出气筒。哎呦，돈좀주세요나중에줄게내가차에다두고왔네반장지가갖고왔다니까정말이진짜几天后，马叔终于查到了张骞三人的来历。아그새끼들뭐하는새끼들이야도대체폭력바라고조선족상대로해서사체하는데돈안갚으면발자르고팔자르고뭐可除此之外，还没有任何有用的线索。就在马叔一筹莫展之际，一股危险的气息飘来。지금들어온새는오네멍따로딱나오네张骞也凭借其敏锐的观察力意识到马叔的不简单，故意起身走向洗手间。쓸데없는짓하지말고지키고만있어동민이가떠봐동네에서처음보는것같은데이타말장사장씨가가서못먹어여기얼마예요92,000원이야遗憾的是，马叔还是追丢了他们。被热油烫伤的小白好在没什么大碍。뭐괜찮대의사가뭐래그래도감염때문에2주는더있어야돼但张骞一行人的穷凶极恶还是让他打起了退堂鼓。너무무서워요이겨내려고노력하는데도잘안돼너정복과로다시갈거냐예그래그럼내가위에다얘기해줄테니까表面看似粗犷的马叔因为迟迟没能破案还伤及队友心中五味杂陈连胳膊受了伤都不知道이게멍들고이럴때한살어다큰어른이뭐엄살은마叔这边还在头疼着一帅帮又闹事了开车冲进如今归毒蛇帮管辖的赌场大闹了一通언제새끼들이야지생만해지신다가만히아니다누나老张的这招引蛇出洞全被蹲守的警员看在眼里很快张骞的两名手下就被一帅帮前后夹击개새끼야가야가빨리가이새끼야어놀러봐剩下两名警员二打一都没能制服对方不仅被他逃走还通知了张骞被带回警局的程乐死鸭子嘴硬坚持不肯透露任何信息야야이거도맞지这个是不是不是아니란다甚至还口出狂言对马叔国粹输出傻逼야죽을라고말로해서는안될새끼구만이거알았어把我的律师叫来이게우리전변호사라고경찰이이래도되나너같이사람죽이는새끼들한테는이래도돼报复成功的老张心情大好还给母亲举办了六十大寿谁知一个不和谐的身影出现了三叔你看谁家此次事件很快登上了新闻头条整个警局可谓是压力山大开始了互相埋怨아니인원이좀부족하고상인도협조도안해주는데뭐우리가언제협조받아가면수사했어아니반장님나좀나좀봅시다아이씨발진석잘돌아간다이아나나나나나나빨리잡을테니까애들닥달좀하지마마수刚解决完内部纠纷就和班长一起被叫到总部중성原来是广域搜查队要来接手这起案子이제부터이사건광수대로이전한다
알았지? 为了不被别人抢功，马叔开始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아니반장님그우리작전을보고를안드렸구만하지우리가약을좀천원상몇명잡을건데그뭐한다섯여섯25명아얘네못잡으면내가그냥사표쓸게요진짜就这样，马叔争取到了十天的期限，还成功化解了广搜队队长和班长的冲突。화해악수납시다화해악수네반장한테随着时间的推移，张谦的业务范围越来越广。장사장이전마들만치워주면큰걸로다섯장죽였어费用也水涨船高，甚至漫天要价。5억은너무적소한10억은받아야겠어5억도많이쳐주게요뭐황사장만잘정리하면바로주겠어황사장이누군데生性狂妄的他也即将为此付出代价原来是反骨仔老林偷偷通知的春职帮，然而张谦命够硬，愣是杀出一条血路逃了出来。马叔很快因为此事找来了春职帮。황사장어디있어형님지금안좋으니까가라이씨春职坚持要让张谦付出代价。나그새끼잡아다가끔찍작사를내버려내직성이풀리겠구만而马叔不愿事情闹大，更不愿再看到流血事件，让春职帮安排人去自首，大事化小。그리고방금먹이가이새끼야이거있구나칼마저뒤지지말고因为迟迟找不到张谦的罪证，马叔决定发动群众的力量，积极举报，提供线索。可大家都害怕被张谦报复，纷纷拒绝合作。여기경찰들이도와준다는데도다도망이나치고맨날칼노름해이건사람사는게아닙니다有了少年的支持，大家纷纷开始响应号召。然而，如同过街老鼠一般的张谦，却懂得在这个时候保持低调。每一次收保护费都不见人影。우리가게에도자주와서술마시던놈들이라전에왔던놈들은안오고밑에애들만와서돈받아간다压力再次来到警方这边。총몇명이야26입니다형사가어떻게하고다니네네안녕하십니까그럼잠깐드릴말씀이좀있어요뭔데다음주에중국에서공안이온대요위성낙도중국으로바로송환시킨대요재판받을건데최소사형이래요案件迟迟没有进展，程乐还即将被带回中国受审，马叔希望他能在最后关头供出张谦的下落。너지금이라도장첸어디있는지얘기하면그럼너기껏대야몇달이면나와留在韩国起码还能留条命，但程乐却不以为意。但事实很快就让他开始慌了。回国受审，肯定判你死刑，再来个鸡。小心点，没想到在韩国做客户这么难。找什么客户？你就说去想。就这样，程乐以帮两名黑警卖面粉成功换取自由。准备好就联系我吧。殊不知这一切都是马叔的陷阱。你的专属查到我了，姐。哎，别说。程乐得意洋洋地讲述着自己的脱身之旅，老奸巨猾的张谦却起了疑心。오늘나보고지금믿으라고이게이번에가네가가져온게입니다여러개100킬로가있답니다근데그걸중국에서팔수없으니까한국에서팔려는게입니다그쪽에서형님을직접보자합니다그래야거래를할수있다正如马叔所料，鱼儿上钩了。在哪见面？晚上九点，大理站秋月波房下楼。到时候见。马叔立刻带队开始了行动部署。자오늘장첸무조건잡아야돼실수하면안돼张谦等人也如约现身。所有人互相通报情况，坐等张谦现身。然而，快点！张谦哪里去了？张谦确实是现身了，但去的却是春植的会所。黄科长！刚好目睹此景的小白一路追了上去，并将张谦的藏身地通知了马叔。此时的张谦带上护照，准备逃离出境。小白鼓起勇气迎了上去。班长带队过来控制了局面，马叔则立刻去追逃走的张谦。此时的张谦进到少年和爷爷的店，联系郭老板，
让他准备尾款，准备逃回中国。王社长죽였어，돈좀빨리주。意外看到被偷拍的手下照片，立刻明白了一切。等到马叔赶到这里时，一老一少已倒在血泊中。把我抓，我们查包。此时的张谦拿着郭老板给的9亿尾款的存折，匆匆跑向机场。谁知刚换好衣服，오늘못갈것같은데。在绝对的实力面前，张谦再也嚣张不起来了。我操你妈！뭐야장철웅화장실안에있어야걱정하지마내가다알아서할테니까너병원부터가봐알았어随着犯罪头子张谦的落网，其他喽啰也悉数被抓。야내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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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물반만此次行动的圆满收官，让班长享尽了荣耀。曾是菜鸟的小白也重新加入马叔的小队，而马叔的神话还远远没有结束。犯罪都市系列可以说已经成为韩国最成功的商业犯罪片系列。一拳超人、怪物刑警马东锡，降维打击级别的肉搏能力，加上自带幽默搞笑滤镜的反差萌，基本奠定了广泛的群众基础。这种一巴掌击倒对方的压倒性胜利，让观众隔着屏幕也体验了一把近乎碾压实力下宣泄的快感。作为南韩最后一个真正的男子汉，马叔堪称所有犯罪分子的噩梦。这天的他刚相完亲，就遇到个二货持刀耍横。아니왜저래영등포짱구라고완전또라이새끼는거죠아저정신병원에서탈출했대요야나도사물한테개새끼들아아따구새끼구나이게저거아씨전화를안받는다씨아니야씨아니속도어디냐고속도전화를안받아요전화를인질은아그저주인아주머니랑여대생이렇게두명이요위험하니까그냥진압팀을부르자简单了解情况后，马叔立刻采取行动，只身来到歹徒和人质所在的超市后门。우리아버지고향이수전인데너뭐야야짱구야얘기좀에헤이오지마이아니시기오지마이씨발칼내려놓으라고이씨칼로사람을찌르면이게아프안아프아프안아프이씨아프안아프尽管现场收获掌声阵阵，但马叔还是因为执法过当被媒体送上热搜。警局同事们纷纷为马叔鸣不平，马叔则不以为意。아이고괜찮아눈가려가지고난지몰라아니야몰라몰라정신느낌이딱그렇게따지면니네반장은그냥테러범이야테러범네조용히해조용히스쿼트할뻔했어요뭘수갑을채워혹시 신문에나니까뭐좋은가봐응为了避免舆论压力，组长希望马叔跟自己去越南出趟差。베트남왜유정훈이알지다리봉도금방터새끼들그러니까네가가서데리고와한2박3일누구랑가아형님이들아아이새끼들이진짜무슨놀러가냐이새끼들아흉악범외국나갈때나랑같이다니면반사가오케이야반장영어할줄알아나한테지금영어를논하는거야뭐어더샐러드퍼스트原来就在几天前，一个韩国富二代以开发度假村为由被人骗到越南。대단하다회장했어요자자자자빨리끝내고회장합식점모시고싶다고그냥사정사정하더라고맛있많이들었습니다에이얘기나누시고너돈많다며네이말새끼들아나봐너납치된거야
这个活阎王叫姜海相，是个韩国逃出来的悍匪，潜伏在一些小国家，以韩国富二代为诈骗目标，绑架之后再将其财物洗劫一空。然而这次他们却因为分赃不均而吵了起来。9000도안되는데그냥2000도안되네순박한건가니들돈벌기싫으냐趁着两方剑拔弩张之际，逐渐苏醒的富二代拉开车门逃了出去，其他人立刻下车去追。내가두 덩이 이러시줄게야이말이야두 덩이 이러시줄게전에돈빌려내가더줬으면얼마나좋아이게뭐개고생이야아이씨姜海相的残暴令街头人怒了，这么早就撕票，还怎么拿到更多的赎金？可下一秒，两个食物链底端的小弟惊惧之余，只能乖乖挖坑埋尸。虽然人死了，但姜海相仍然有妙招拿到更多。两天后，他们成功拿到了5亿的赎金，而前来自首的就是挖坑的其中一个小弟。另一边，马叔和组长的越南之旅也并不顺畅，泡菜味十足的英语，越南警察根本不愿搭理。哎呦，영국식발음을전혀못알아듣네 Hello, hello, hello. Be quiet. 씨발진짜영화妈，한국말다알아 Set. 好在韩国领事馆的人过来。二人才得以解除软禁。哎，우리이제부하직원이영어를튜닝을다버리고있네 여기마침이런게어디어디있어还在越南大排档开始了疯狂干饭。在这里，一些韩国黑帮竟然可以公然交易面粉，马叔义愤填膺，却也无可奈何。这时，无意瞥见一个熟悉的身影，马석근，此人正是私家侦探老朴，业务不好，只能在街头发发传单，招揽生意。老朴好心提醒他们，在这里要注意安全。형님들조심해야돼한국경찰맥을못쓴복들중엔우리아무상관없지우리그냥아그럼놀러오셔그래在领事馆里，실종사건이맞나보네요한달에3,000명씩들어오니까들이많아요정하고잠수타는사람들은무슨수로가이렇게많아요희한케이스가돼가지고범죄자가영사관으로찾아와가지고왜자주란거예요양심에가책을느꼈다양심에가책两人终于见到了前来自首的罪犯钟勋。한국가서징역살고싶어马叔邪魅一笑，组长则心领神会地盖上监视器。왜자수했다고양심의가책을아양심부관장좀살살해형은어차피네가말안해도형은다알수가있다움직이면죽어움직이면죽어너랑같이다니는이종도아걔가여기있구나그지이종도가여기있으면김기백이도있는거아니야한세트잖아이자식아一番操作后，钟勋交代出了不少人名，立功心切的二人决定将这帮人一网打尽，好升迁。잡아가면너바로승진이야아니아니야권이없어서이러면안된다니까그건수사야유정훈이그뭐래요예그냥뭐계속헛소리죠뭐瞒着领事馆开始了单独行动，可当他们找到另一个挖坑人宗斗时，열렸어야이씨이걸부시면은对方早已经是血泊中的一具尸体，看来马叔又得上联手腕了。니들여기서뭐하고다녔냐야이종도살해당했어한대쳐맞아야너그러지말고풀어줄게가아차수안받아나가이리와이리와이리나와아됐다거기서거짓말을하고이새끼가야베트남에서강의사이란새끼를만나서저희가사람을납치했어요就这样惊惧万分的钟勋交代出了所有真相그제발한국으로보내주세요형님그걸진작에얘기를해야지너그래서자수한거야네得知如此骇人听闻的命案，이러시면여러사람이다이걸진짜공안에넘겨야돼요진짜강제추방당합니다정대도분명히강의사이가죽은겁니다여기있는거아니면저도죽습니다마수希望越南警方可以配合抓捕경찰이같은경찰마음명장나오는데한달은걸릴뿐입니다얘가더험해요아반장님또부안장님어디가시러해또아영산님이가서좀봐안됐지无奈马叔只能独自展开调查，几番周折后，他们找到了姜海相的出租屋。아유잠깐만你干嘛영산님아이고이새끼좀잡자니불법입니다우리나라사람들못지켜야되는거아닌가在人去楼空的出租屋后院里，马叔大有收获。야찾았다찾았어여기도있어요여기거기도있어시신전부대구야
나 진짜 여기 휴가 온 거거든. 越南警方迅速赶到现场，局长也骂骂咧咧的姗姗来迟。너만주죠호텔어호텔뭐어노노노호텔알았어소리소리또이비오케이알았어무조건잡아야돼계획이라도있어너강회상이라고들어봤어아니형님도그새끼잡으러다닙니까야너빨리알아보고문자해병이병이争执之余우리나라사람들이이렇게다죽어나갔는데어떻게가만히있어이수만단장而马叔也从老朴口中得知了另一重大消息，富二代的父亲势力不容小觑，已经委托在越南的韩国黑道拉库在四处寻找江海相的踪迹。尽管老朴叮嘱他少管闲事，但马叔还是根据老朴提供的地址来到一处韩国人聚集的赌场寻找线索。봐봐이거다한국놈들청지구만라꼬라꼬침대인지뭐개좀불러와봐아저씨들누군데어딜가야이씨아어어야여기베트남이야한국아니야이개새끼야뒤집야누가이씨넌뭐야까불인데요까불고있어니네가공안이요한국경찰이왜남의영업개새끼들이니가락구냐이길러일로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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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개새끼야확죽다고확죽여봐강회상이왜찾았어저희돈받고위치만알려준거라자세한건몰라요그래서강회상이찾았어저기까불이가안나십니다야뭐일로와이与此同时一群杀手已经找到了江海相的临时住所안지자오找到了아这么早일단돈부터보내죠찾았습니다外出归来的江海相很快发现端倪仅剩的杀手口中，江海相得知了幕后主使，也就是富二代他爹老崔，立刻打电话回去对峙。저강회상입니다넌다챙기고너는무사할줄알았니너곧죽인다다시보내马叔这边此时也找到了这里。这个不行，야그총을왜갖고왔어屋子里的血腥场景让马叔的吸把含量急速飙升。한발늦은것같은데이새끼이거죄다우리나라사람들만노렸네突然이씨이발새끼네가강회상이냐칼내려놔칼내려이새끼야等马叔追出去时，江海相已经逃之夭夭。组长在病床上痛苦呻吟的同时，야나너무춥네알았어그새끼내가잡을테니까어홍성아그강회상은강회상스포과동일해요보내라고협박하고살아돌아온사람아무도없는거죠领事馆也传来噩耗두분다추방결정내려졌습니다바로그공항으로가셔야돼요나그새끼잡을때까지절대못가응안가但马叔并不打算就此罢手，而是偷溜到隔壁病房。우리한테 detective in custody. I need backup. Backup, backup. 아이씨새끼야강회상이어디있어너강회상이어디있는지얘기하면내가책임지고송환신청해줄게
从他口中，马叔得知了江海相要回韩国找老崔。Effective immediately, you'll be deported from Vietnam. 그럼법을지켜야지 They cooperate. Let's go to the airport now. 立刻带着中心返回韩国。아경찰을쑤시노딱한번만더만나자아유관장이어쩝니까이거야말도하지마야지금뭐하는거야야마나이거손이이래가반장진짜죽을뻔했어아그흉악한새끼생각하면또열받接着又马不停蹄地找到负责偷渡的黑帮老张一开始老张并不想配合네사업장다때려부신다야앉아불법체류자새끼앉아빨리중국에서한국들어오는밀항선루트내손뗀지오래됐다니까이보쇼내옛날에장희수가아이야很快老张就帮马叔打听到了偷渡船的准确线索또없습니다개새끼네진짜불렀냐아닙니다警方通过排查监控果然发现了江海相的行踪并根据对他所用车辆的追踪成功发现了被江海相遗弃在河边的车可惜汽车前做过仔细的处理找不到任何线索与此同时老崔也找到了来自中国三合会的杀手在停车场随时待命오랜만이야헤이중국새끼는뭐야돈더줘야돼재한이殊不知江海相早已伪装成吊唁的人与他近在咫尺강회장입니다 Shit! 내가한국온다고했지내돈이어디있어很快警方从停车场监控里发现了老崔被绑架带走홍석영내인증캐치미나스했어요제인증에있었어에있었어야이야너무좋아很快崔夫人就收到老崔被折磨断指的视频一切准备就绪后江海相的电话也打过来저강회상입니다내가지금바로계좌번호찍어서보내드릴게요너바보니뭐라고변살아있는것만확인하면바로준다일산중앙사거리앞나운전을못해운전수한사람은있어 우리내일은잘해서남편한번살려봅시다两人最后将赎金谈到了20万美金，因为崔夫人不会开车。야이그어설픈에부쳤다가들통나면큰일난다너马叔立刻又闯老张办公室。예상의꾼이집에가세요너운전좀해야돼따라와아유이리와第二天，老张护送崔夫人刚上车，江海相找来的两个亡命之徒就跟了上去。但其实开着车的老张也对后座的一箱子钱馋得直流口水。안심하쇼이런건내가전문가입니다与此同时警方伪装成各种车辆也开始了布控자다들스탠바이홍석아주변차들잘봐야사훈아이제네가붙어라야최대한빨리최춘백찾아야돼장시영자들찾았습니다야강해상도있어아니요지금두놈만있습니다여보세요넌어디야일단유턴꽉잡으셔야이새끼지금뺑뺑이돌린다내가붙을게야출발해그럼다시유턴하세요장난해너돈받기싫구나가라면가해아줌마야씨발돌려미장차들다뽀록나겠는데요야속도안되겠다일단두놈부터잡자내인질이먼저야在老奸巨猾的江海相的远程遥控下警方被他耍得团团转就在马叔着急上火时分头行动的警员有了发现됐었던에쿠스찾았습니다어그래야최춘백은제가건물한번더뒤집을게很快警员就找到了老崔却也有了性命之忧야너왜전화를안받고오동규칼맞았어뭐강의상이새끼가찍고도망갔다니까确认安全后江海相立刻通知两名一直跟着崔夫人的同伙撤退어디야일단접어경찰떴어뭔개소리야우리가이돈다먹을텐씨발새끼야在确定老崔无虞后马叔通知老张
네, 사모님. 남편분 찾았습니다. 분원 먼저 잡는다. 알았습니다. 而 왕민图 看似 怼天怼地, 其实 也 慌得一批, 只想 快点 结束. 하지마 제껴. 야, 빨리 갔다 못치면 안 돼. 被堵截的崔夫人慌忙跑进商场，起了贪心的老张则带着钱箱仓皇逃窜。尽管造成了物理伤害，但年轻的警察也并非他的对手。呀，사모님啊！사모님이요？아이씨！ 自视的商场里，另一名亡命徒追上了崔夫人。예，잠깐만 내려주세요。 아우, 저 씨. 아, 왜 자꾸 쫓아다녀, 싱그럽게. 돈 필요해? 에이, 씨. 너 그냥 좀 맞아야 돼. 一切结束后，马叔给老张打去电话表达感谢。原来他告诉老张，那笔钱都被做了标记，一旦使用就会被追踪。偷渡去中国也是故意引江海象现身的伎俩而已。马叔潇洒离开，深藏功与名，徒留老张错失一个亿，借酒消愁。最后，所有犯罪分子都得到了法律的严惩，那些为正义奔波的警员们又欢聚一堂，即将开启下一场惩治罪恶的冒险之旅。 犯罪都市二整体套路跟第一部类似，还是无人性的残暴悍匪与超级英雄一样的马东锡，动作加喜剧这样的设定，拳拳到肉的打戏看完浑身舒畅。活在台词里的哈尔滨张骞表示：“你哈尔滨的张骞，哥已不在江湖，但江湖上总有哥的传说。”Hey, Yanbin. 오 위험해! 너 말이야. 一拳超人马叔化身医疗兵，面对百般挑衅的小混混，迎面就是一拳。马叔并非无缘无故打人，由于上班碰到街头斗殴，眼看这些小混混们无法无天。 几个人群警告他们赶紧停手。大早上的最好不要打打杀杀，没想到小混混出言不逊，还发动偷袭。马叔只能教他做人。后两个小混混还跃跃欲试，全都被马叔当场敲晕。最后一个都吓傻了。眼看小年轻掏刀子比比划划，马叔可不惯着，一拳下去直接送他去见太奶。这时两个巡警才敢露面，可非抓着马叔不撒手。马叔大人大量没计较，
指挥现场人员先抬人再挪车，然后匆匆赶去上班。在一众瘦弱刑警同事面前，马叔壮得不像话，但他总觉得自己根本不凶。哎，그나마나도살살한거야。说完还不忘对着小粉镜刮胡子。这时收到报案，酒店出了人命，但因为附近街区没有监控，无法确定具体死亡时间。只是查看酒店监控后，发现有嫌疑人进出房间。同事们检查了房间，发现只有喝酒留下的痕迹，不像有人打斗过。但死者留下的遗物让马叔警惕，那是一家名为橙色的夜店。既然现在没有监控又没有证据，最后只能选择尸检。而法医鉴定后发现，死者身上虽有多处骨折，但是死因却是心脏病发作。他的血液中含有大量洗衣粉，这种新型洗衣粉药效极强，所以马叔判断这很可能是一起用洗衣粉为掩盖的谋杀案。同事们还想申请搜查令，好去夜店查监控。虽然不知道这家夜店是谁的场子，但在马叔面前都是不入流的杂鱼。来到那家名为橙色的夜店排队，妹妹们对壮硕的马叔表示还挺害怕的，这可把马叔羞臊的不行。战术性挠头缓解尴尬，幸亏店里有熟人，马叔免排队，直接走 VIP 路线。当然该表示的还是得表示。夜店里的音乐直冲天灵盖，马叔年纪大了，受不了这种刺激，也见不得穿着太清凉的妹妹扭来扭去的样子。马叔觉得这种地方纸醉金迷很不好，心里感觉一股无名火起，偏偏还有那不开眼的保镖竟然还敢扇马叔一巴掌。迈步上了二楼 VIP 区域，眼看两个小年轻私下用神秘塑料袋交易，马叔上手夺过来。小黄毛还想反抗，被马叔揪着耳朵当场制服。不过马叔分析，这里绝不止一包洗衣粉，先让同事把黄毛带走，随后推开包房门，不管认识不认识，直接掏塑料袋。这些小子们大脑反应不过来，就算能反应过来，也被马叔一巴掌打晕。眼看胖保镖又进来找麻烦，马叔没开二度，再送他去见太奶。剩下的几个更是不堪一击。然而擒贼必须先擒王，马叔找到夜店老板想谈谈，可这小子完全没把马叔放眼里，嘴里骂骂咧咧，手上还不老实。于是整个夜店都被扫一遍。但马叔表示这还不算完，不把幕后那些大 boss 抓住绝不罢休。另一边，几个黑道老大准备交易洗衣粉，其中竟然有负责扫毒的朱警官。灯下黑让他们的生意不断做大做强，而光头表示最喜欢卖洗衣粉，只要货给自己卖，价钱合理的话有多少要多少。朱警官同意拿货，明晚前自己会拿出20公斤交易，大概价值300多亿。一听这么值钱，光头立刻交定金，敲定合作。马叔那边也开始查夜店监控，发现一个客人鬼鬼祟祟的，于是又把夜店老板带过来，告诉他坦白从宽，抗拒从严，胆敢不老实，牢底坐穿。可这老小子坚称自己是清白的，就算有人卖洗衣粉，也肯定是手下小弟乱来。这副不怕开水烫的样子，马叔见多了。抬头瞅了一眼监控，同事们立刻会议开始打扫卫生，尤其是摄像头要擦干净。当抹布再掀开时，夜店老板已经躺板板，脸上还喜提拳头印的他当场认怂，一五一十交代画面里的那人是夜店的 VIP， 每周都来一次，每次都要卖一批洗衣粉，因为能给夜店带来收益，所以也就睁只眼闭只眼。大记忆恢复术让夜店老板全招了，声称那个人确实是自己朋友，去年开始就在仁川倒卖洗衣粉，至于他现在在哪，也可能在江南，也可能在仁川，那是真的不知道了，挨打也不知道。马叔谅这小子也不敢再撒谎，于是大家兵分两路，马叔先去江南的一家夜店搜，这是姐弟俩开的店，弟弟不懂事，嘴里骂骂咧咧。可这小子还想上来过招，马叔只能再战江湖。弟弟不会做人，姐姐也不省心，在马叔自曝刑警身份后还是照样猛怼。结果马叔敲来敲去，还真在抽屉下面翻出2包洗衣粉，这算当场人赃并获，姐弟俩总算老实了。
开始老老实实配合问话。사실제가어렸을때아버지가알코올중독이셨고马叔连忙喊停，这种把戏他可见得多了。女人只得老实交代，说自己只知道那些洗衣粉是日本黑帮做的，而且他们有人在仁川负责交易，正好上司带着几个同事正赶往仁川的路上。马叔交代好一切，就等着胜利的消息了。可那两个小日本警惕性相当强，听到门外有人按铃直接抽刀。幸亏几个同事战力还算可以，再加上两个小崽子实力实在不行，反应能力和战斗力大不如前，不然还真被他们逃了。而房间里20几公斤的洗衣粉也让这两个家伙顺理成章被铐起来。反正不论黑道白道，这副打扮再加上这些洗衣粉，他就不可能是什么好人。这次斩获颇丰，上司及时和马叔互通消息，可他们没想到已经被人盯上。对方下来三个蒙面大汉，洗衣粉全被拿走，行车记录仪也被摘了。至于那个奄奄一息的小日本，死人的嘴是最牢的。三个恶贼做完这一切，立刻改头换面，卸下伪装。他们就是以朱警官为首的黑警，警队里有这种高级别内鬼，可想而知马叔他们破案难度有多大。而朱警官没打算就此作罢，怒气冲冲去找经常合作的黑道伙伴油头，一进门就大打出手，就连油头本人也照打不误。看油头这一脸不服的样子，朱警官警告他小心点，要是再搞砸了大家都得死。油头平日里作威作福，可面对有官方背景的朱警官，他还真不敢造次。而警车半夜遇袭事件已经上了新闻，马叔无意关心新闻播报，急匆匆去医院探望同事，看样子都是受了轻伤，应该不影响进食，于是特意给兄弟们买来鳗鱼饭。可还没来得及吃几口，临近辖区的刑警同事就来探望，顺便告诉马叔一个重要消息，他们队长前几天音讯全无，怀疑已经失踪。据这位同事所说，他们队长也在调查洗衣粉的来源，而且还身犯险境，卧底潜入黑帮。可惜他们不知道的是，队长身份早就暴露，杀死他们队长的就是朱警官。可马叔还不知道这事儿，现在不但警察遇袭，竟然还有警察失踪，想来想去还是去找朱警官聊聊，毕竟他负责毒品搜查，这家伙看起来一身正气，人畜无害的，谁能想到是个坏人。马叔只是想了解点有用的消息，可朱警官总是打官腔，表示现在一切都在调查阶段，很多事情没被证实，所以不便透露。敷衍的样子让马叔一阵火大，差点就要动手。而马叔临走前问了一句，是否认识隔壁辖区的刑警队长，朱警官面色大变，声称都是机密，自己无权透露。不说就不说吧，马叔也不强求，留下张名片，让这老小子有事及时通知自己。可惜他给的是中餐馆的外卖电话，但那也不重要了，就算那老小子有消息也不会说的。而且糟糕的是，上司已经交代下来，以后再干什么必须走正式程序再调查，别总是想单独行动，一个人乱来。可马叔不以为意，办案讲究的就是效率，听说有线人在附近，立刻逼停他的大奔。这小子骂骂咧咧挺嚣张的，大金链子和花臂看起来相当唬人，不过吓一般人还行，马叔那可不是一般人。打晕了还怎么问话，马叔再来个马氏清醒术，白白挨了一顿打。老小子总算老实交代，说黑帮的油头每星期都会和小鬼子交易洗衣粉，而且今天油头应该会在夜店，要是想去抓人的话，自己非常乐意带路。可是马叔没想到敌人速度如此之快，不等他们动手，岛国那边已经派来一群日本杀手，因为日本黑帮对韩国这边的办事效率不满意，决定黑吃黑接管一切。小鬼子们扛着武士刀，一看就不是善茬，而小混混们又没手枪，结果被人家一刀一个捅了个肠穿肚烂。眼见这鬼子杀手越战越勇，身边的小弟们却一个比一个死相凄惨，一个小混混就突发奇想，准备搞偷袭。此时马叔才刚和线人赶到夜店，马叔交代其他同事去后门守着，自己要去前门进去打头阵，里面的声音震耳欲聋，马叔感觉老心脏都要跳出来了。刚走进包间，迎面而来一个酒蒙子指指点点，客人们都吓走了，看场子的混混们还想展示实力，可他们全都不知道
马叔外号一拳超人，但凡交手的全都被送去见太奶。混混们不讲武德，动了刀子，可马叔也不是好欺负的。都已经打成这样了，混混头子还不死心，马叔都无奈了。哦，别提了。马叔这边还在问油头的下落，可藏身于酒店的油头已经要跑路了。可惜他棋差一招，半路就被日本鬼子堵上。此时马叔刚开进停车场，瞅见油头就在对面车里，赶忙让同事倒车追过去。小鬼子们还是挺厉害，可那也得分对谁。只见马叔左右勾拳连环出击，一巴掌扇出去，风里都带有血腥味，可他还是低估了鬼子的残忍。最终马叔只能眼睁睁看着油头被带走，跌跌撞撞跑向车子，可关键时刻死活都打不着火。可现在油头已经快被打晕了，鬼子杀手逼问他到底把洗衣粉藏哪了，可油头又不傻，就算说出来估计也活不到下一秒，于是开出条件必须先放了自己。可他低估了这些鬼子的狠心，鬼子们自信就算没有油头也能找到洗衣粉，码头上就这样又多了一具尸体。朱警官目睹此景，也意识到日本黑帮的心狠手辣。然而最近被杀的人越来越多，马叔觉得应该加快破案速度，可眼下知道内幕的非死即伤，唯一能指望的就是被打到放屁的混混头子。야불좀켜봐왜이렇게어두너야쿠자어디갔어混混头子声称自己是好人，只不过是把洗衣粉分装运输，绝不干坏事。气得马叔又想一巴掌扇上去，谁家好人没事碰洗衣粉，既然一问三不知，那就别怪马叔拳头硬了。混混头子赶紧交代自己确实不知道什么内幕，也不知道警方有没有在黑帮安排卧底警员，但是这个贩毒网络中可不仅仅有黑道参与，还有个自己不知道身份的神秘人。马叔好像突然明白了点什么，而且随着这小子交代的越来越多，一张关系网已经被画出来。他们的分工很明确，首先油头会从日本带来原材料，然后再由帮派成员制作洗衣粉，那个一直没露面的神秘人就负责解决其他的麻烦事。看来现在要把重点放在挖出神秘人的身份。但在行动之前，同事们打来电话，有渔民在捕鱼时发现一具尸体，警方检查后发现正是隔壁辖区失踪的刑警队长。马叔没想到这些人丧心病狂到连警察都敢动，而且还不只是动一个。油头虽然已经被日本黑帮抓走，可那20公斤洗衣粉下落不明，朱警官的人也不知道洗衣粉早已落到混混头子手里，还在油头办公室到处瞎找。此时日本杀手收到消息进来就是一顿毒打，他们就根本没把韩国警察放眼里。看到小弟惨遭毒手，朱警官心里又惊又怒，立刻给政界高官打去电话申请保护。高官直言自己什么都不知道，自己惹的事自己解决。朱警官如今已经宛如用过的夜壶，白道把他抛弃，黑道还在追杀他，而且已经到了和黑帮交易洗衣粉的时间，朱警官两手空空。被这么打脸，朱警官当场暴怒，刚才还嚣张的光头很快被打到浑身是血，被铁链死死锁着脖子还不算，眼看就要窒息，朱警官决定下狠手送他归西。另一边，马叔匆匆赶到死亡现场，发现死者竟然是朱警官的手下，而且墙已经被砸碎，显然是在找什么东西。此刻马叔觉得自己离答案越来越近了，再次找来毒品搜查科，直接问这些黑警，为什么你们的人会半夜出现在油桶的办公室，而且还被人当场干掉。可马叔毕竟也没有证据，总不能直接闯进去搜。正没办法时，混混头子突然想到了什么，主动提出日本黑帮曾经经营过一家游艇公司，这是个关键信息。马叔立刻前往，一到地方就感觉靠谱，这里竟敢有人对自己吆五喝六，而且走进去一看，这些人个个面带杀气，手上绝对沾过人命。哦，그래도너일로와봐。马叔认出来他们在停车场和自己交过手，今天不见血肯定是不能罢休。一拳超人再度出山，十秒内解决所有杂鱼，小辫子抽刀而上，马叔只用一拳应对。等同事们赶到时，马叔已经控制全场。经过审问，鬼子说自己是来拿洗衣粉的，但也不知道洗衣粉到底在哪，还得继续找。
不过在办公室搜出很多钥匙，而且还有张怪怪的卡片。无意中往窗外一看，同样的图案出现在游艇上，就是他了。立刻上船刷卡开门，可几经翻找没发现东西，唯独甲板上有扇铁门死死锁住，马叔不得不用蛮力拉开。下来一看，这里竟然是制作洗衣粉的基地，而且还有一个锁上的保险柜，这东西用蛮力可拉不开，必须用技巧。苹果。可惜还是没打开，气得马叔一把拽下铁门，竟然发现里面只有一根破绳子。谁没事会把绳子藏保险箱里？马叔突然想到不对，果然在甲板上看到同款绳子，用力拉上来一大包东西，里面真是那20公斤的洗衣粉。事不宜迟，马叔要动手了，立刻找到卖二手车的线人，要他配合自己一起行动。在马叔的指导下，线人给朱警官打去电话，声称那20公斤的洗衣粉在自己手里，担心对方不相信，还特意拍了照片。看到那些熟悉的洗衣粉，朱警官眼都绿了，立刻和线人约定1小时后一个人带着洗衣粉去交易。근데저보고혼자그래요저혼자가요네가혼자가야지虽然心里害怕，可比起马叔的铁拳，交易好像一点都不可怕。然而朱警官已经决心鱼死网破，去交易前就已经找到鬼子杀手，一方有枪一方有刀，两人剑拔弩张，却谁都不敢先动手。朱警官表示可以做个交易，双方就此达成合作。而马叔交代线人不用怕，自己会跟在后面，到时候只用把包递过去就行，如果万一有人开枪的话，那就尽量躲着点子弹。到了交易地点，线人拎包上去，然而朱警官根本没露面，等线人到了约定楼层才看见这里只有一群日本杀手。兄弟，线人已经跪了，马叔只看见一群虎视眈眈的杀手，这才明白朱警官这个王八蛋骗了他们，脑袋上挨两棍，马叔直接倒地不起。然而鬼子拉开包才发现里面装的只是盐而已，真正装白粉的包还在车里，可楼下的朱警官早有埋伏，一把将同事拉下车，果然发现这里的才是洗衣粉。这时鬼子杀手也意识到所有人都被朱警官耍了，现在大开杀戒已经没有意义，冤有头债有主，必须弄死朱警官。于是马叔被带进一间密室，惨遭殴打。这个强壮的男人还是那个性格，就算被打到重伤也绝不认怂，而且还能找各种机会反击。白发鬼子看似挺猛，面对马叔这种能打能扛的六边形战士，也得掂量掂量自己够不够秤。双方你一拳我一拳互殴，可马叔挨打就像没事儿一样，倒是白发鬼子很快就撑不住，被马叔当场抓住要害。最后这个鬼子杀手不讲武德，见手下人都已经歇菜，竟然又抽出刀子。马叔四下打量，发现没有趁手的兵器，决定发动精神攻击。야그칼그거그여기다넣증거물鬼子挥刀就砍，马叔欺身而上，强悍灵活的身板总算没让他吃亏，找到机会就要出拳。一旦没了武器，就又到了马叔的一拳超人时间，小鬼子抄起凳子就想砸。现在黑帮已经解决的差不多了，还有那个警队败类必须干掉。其实马叔早就在包里装有追踪器，现在看看导航就知道朱警官藏哪了。这老小子还在办公室往包里搂金条，正要逃跑时马叔终于赶到。最终对决已经到来，新仇加旧恨，马叔等的就是这一天。可这里毕竟不是马叔主场，迎面而来的警察同事不分好坏，见马叔打人还以为他疯了，死死拦住他，结果被朱警官趁机溜走。等马叔摆脱束缚再冲进办公室，被埋伏好的朱警官当场偷袭。眼看马叔身强力壮打不动，这老小子竟然抠眼，马叔的火腾一下就上来了。真打起来，这老小子不是马叔对手，靠抠眼睛这种阴招哪能行？可他眼看打不过马叔，竟然提出交易，想用金钱收买。要是马叔肯抬抬手，那300亿保证少不了马叔的。哎呀，我对我也给你干那几顿嘛。马叔是绝不会被腐蚀的，而自己的铁拳就是审判法官。再度出手，马叔却吃了大亏。这老小子速度快得很，竟然还能窜出去掏枪。幸亏马叔战斗素质还在，形势已然逆转。接着一个抱摔，不等喘口气又是一拳重击。眼看这老小子还不认输，马叔使出全力一击，马叔对天，
一切终于结束，同事们出去好好庆祝一番，局里也发了奖金下来。而狡诈的上司眼看吃饭人太多，担心刚发的奖金再给花出去，竟然偷偷开溜。내가계산할게여기메뉴표좀주세요犯罪都市三中的马叔战力依然在线，蒙大叔发挥稳定，可与前两部相比，反派的实力弱了不少，最多也就能抠抠马叔眼珠子。不过在片尾彩蛋里却有惊喜，前作中的反派强势出现，极大可能会再出续作，到时马叔还能否一人单挑对面一群，估计又要等上一年了。在泡菜国的某处海鲜市场中，隐藏着一位深藏不露的大人物。你看他表面上憨憨乎乎的样子，但实际上他确实憨憨乎乎的。황사장가게마다물건싹다돌렸습니다수고해他整天窝在市场里卖海鲜，很少跟外人接触，因为这样就没人知道他曾是韩国最狠的黑帮大佬。道上没有人不服他，因为不服的人都死了。他曾徒手打死89名丧尸，在厕所虐得三合会头目体无完肤，大部分对手都是被他一巴掌解决。他身材魁梧，长相凶狠，被誉为韩国最后一个男人，人送外号神马东西。但自从跟妻子结婚后，马叔隐退江湖，跟朋友小宝藏到海鲜市场卖起了带鱼。他工作勤勤恳恳，任劳任怨，只为能让妻子过上好日子。这天马叔接到一个电话，有个老板想让马叔投资帝王蟹生意。뭐어떤겨어마무시하지요진짜오리지널특 A 급이라하는겁니다다음달에배들어오는데한달이런거는뭐25만원30만원막부르는게값이다10달만끌고댕기수벤츠타고다닐테니까老板一阵忽悠，马叔就乖乖地付了钱。到了晚上，马叔旁敲侧击地向妻子透露，킹크랩이그렇게돈이된다쪼당이도그런거아니지아니지무슨소리야자킹크랩은대박이래사다들었다어떻게됐어빠왜빠니왜빠라좋다고하니까나는그냥생각을해본다알았어알았어正在妻子发牢骚的时候，马叔的车被人追了尾。선생님잠시만요아이고조심좀하시지그우리가지금좀바빠서그러니까이거받고가시사고처리해야되니까잠깐만나오셔가지고하긴받으라고妻子看到这一幕看不下去了，下车跟司机理论。여기있습니다오빠가경찰불러听说要报警，后座的老板吓坏了，因为他的车里还藏着一个昏迷的女孩。잘못을했으면사과를해야지씨발새끼야제가대신사과드리겠습니다정말죄송합니다마叔也不再追究，殊不知这才是噩梦的开始。没过几天，因为钱都投资了帝王蟹，现在马叔身上的钱有点周转不开了，无奈只好去找市场老板讨要货款。아내가저번에얘기했잖아준다고사정이좀있어가지고요아나도사정이있다니까부탁좀드리겠습니다最后老板随便拿了点小钱就把马叔打发了。屋漏偏逢连夜雨，马叔的帝王蟹生意也遇到了问题。아도대체배언제들어온거야아벌써한달이다돼가잖아아형왜이렇게연락이안돼요중국에배가납포됐다는데자꾸외교문제를들먹거리는데좀기다려보자고뭐어떻게하라고여보세요야근데청와대에소원수리함있어됐어正好今天又是妻子过生日，马叔还专门给他准备了帝王蟹大餐。아이게이렇게짜는거맞지이거이상하게생겼어야이거봐라趁着这个机会，马叔把投资帝王蟹的事情告诉了妻子。아니내가진작에그얘기하려고했는데이번에나진짜믿어줘야돼이거한번봐이걸얼마나샀는데뭘천만원공하나더뭐이러
잠깐만 있어. 나 금방 갔다 올게. 잠깐만 있어. 어? 아, 그 생일 축하 노래 좀 틀어줄 수 있어요? 아니요, 저희는 그런 거 없습니다. 妻子一怒之下自己先回了家，冷静后的妻子问马叔什么时候回来，马叔说已经上了成华大道，马上就到二仙桥了。可就在这个时间段出了大事。누구세요？而抓妻子的凶手正是前两天追尾的老板萧敬腾，他有个不良嗜好，就是喜欢绑架别人家的老婆，长得漂亮的直接卖给国外富豪，长得难看的整容后再卖给国外富豪，长得巨丑的他压根就不会绑。而马叔这边还在成华大道堵车，半小时后终于走了。哎，좀갑시다。아니야에이저기야马叔只好来到警局报案，但韩国的警察大家都懂。나중에비까지내려서번호판식별이조금어렵습니다지수좀꼭좀찾아주세요예부탁좀드리겠습니다被打发走的马叔刚走出警局，就接到了萧敬腾的电话。지수야지수야마누라내가무시하는데나랑쇼부를쳐야지내가뭘어떻게하면돼너가만나붙어있을거야2시까지거기로와马叔根据指示来到了一家餐厅。啊，혹시강동철씨？예。萧敬腾并不在餐厅，桌上只有一部手机和一个箱子。马叔在里面等了很久，电话终于响起。당신지금뭐하자는거야나시킨대로했잖아왜안와그안에든게중요한건데궁금하지打开箱子，里面满满的都是钞票。나랑좀바꿔먹자난네마누라넌내돈네마누라매력있으니까인기많을것같아야질끈도아니다그냥잉크한번하면돼그건뭐일도아니야네과장님새끼가사람을납치아니라고아니라고不管这钱马叔要不要，反正萧敬腾已经把妻子当商品买了。马叔咽不下这口气，他把钱交到警局。장사님왜제와이프가납치된다음에제가이돈을받았다니까요수사과정에서필요한증거자료로보이니까저희가따로보관을하겠습니다네한달알겠습니다수고하십시오벌써이틀이나지나가지고요예그래서저희도지금주변탐문수사계속하면서제일단조금만더기다려보시죠看着墙上那么多失踪女人的照片，马叔知道警察肯定是指望不上了。这次他决定不再坐以待毙。晚上小宝给他推荐了混迹黑白两道的熊老板，据说在韩国就没有熊老板找不到的人。身无分文的马叔只能去找曾经欠自己钱的市场老板要账。真못알아처먹네내가돈준다고했잖아拿到钱的马叔很快找到熊老板。헬리콥터하는애들좀알지사람장사하는애들얘기하는건가잘알지뭐기다리고있어나옷갈아줄게또그러면돈받았다는거지위자료준거야그래형저기虽然熊老板看到了钱，但他压根瞧不起这点小钱。小宝见状，只好拿出了杀手锏。진짜이분이잘해결해주면내가여기서옷을떼줄게고르게약속큰거네 King Club? 果然不出一个小时，他们就锁定了一个车牌。哎，수고많으십니다예예못찾았다왜이렇게찾은거야이새끼는내가이새끼무슨씨根据信息，他们来到了一个交易车牌的地下黑市。没想到这个地下黑市全是萧敬腾的人。내가다처리할거니까내뒤에꼭붙었으면되는거예요
처음 오신 고객들이네. 一听说马叔是来调查车牌的，领头的大姐马上叫来300名小弟。马叔刚准备起身开干，却被熊老板拦了下来。너희들내가누군지모르지马叔也终于看不下去了。在马叔的威严下，领头大姐只能如实相告，但递给他一张名片。马叔看到名片，立马想起了当时追尾他的司机，就曾给过他一样的名片。马叔立即出发寻找司机。可根据名片地址，并没有找到司机。저희사장님바뀐지꽤됐거든요이거재정님이돌리던명함같은데刚走出门的马叔就遇到了那天在城隍大道堵他车的人。就在这时，马叔接到了警局的电话，通知他认领尸体。马叔在紧张地看完照片后，终于松了一口气。지수아니에요2년전에실종신고된여자네요아주중요한인물이이은정남편他马上找到受害者的老公，希望能得到一些有用的信息。담배있어요受害者老公告诉他，萧敬腾完全就是一个变态，他的妻子也是被萧敬腾绑架后卖掉了，并且还给了他一笔封口费，来试探男人的道德底线。他认为天地间所有的东西都有价格，都可以用来买卖，没谈成的买卖只是价格没谈好而已。临走时，受害者老公把这些年调查的资料送给了马叔。通过比对，结合受害者老公调查的线索，马叔很快锁定了司机的位置。서민대출환영합니다고객님나기억안나뭐뭐하세요지금아유대출하는사람들이哪怕严刑逼供，司机也是一句话也不说。그렇게하면안돼마와씨萧敬腾听说司机被抓，马上给马叔打了个视频。오얼굴많이상하셨네어디까지들었어이렇게저렇게다씹었지네형님진짜입니다형님내가보는앞에서그새끼좀죽여내가지금장난치는걸로보이는가야너지금뭐하는거야马叔无奈，只好弄死了司机。萧敬腾提出最后一个要求，就是把他的钱还给他，他才会放了马叔的妻子。挂断电话后，马叔赶紧拍醒了小弟。原来马叔刚才并没有真的杀了他，而是用了一招手法让他假死5分钟。此时最重要的就是把钱拿回来，但想要拿回钱谈何容易。但熊老板想到一个好主意。서울중앙지검에서나온이진호검사거든요수고하십시오누가들어도상황이좆됐다싶으면저희바로피고오셔야죠야네가뿌려줄게야내말안돼지금말안돼말안돼말안돼내가말한대로해야돼아유나지금뭐좀말해죽겠어两人成功混进了政务科근데무슨일로아니증거품받기때문에아니뭐그냥사건번호불러주십시오안나왔다고이분이시구나아예맞아요감식반은지문감식안된다고그래서여기사인하시고요可就在拿钱走时，却被警察发现端倪。아예수고하십니다확인할게있대서요검찰에보고도하는사건인데알겠습니다楼下接应的马叔很快发现了不妙，赶紧点燃了一辆警车。
几人趁乱逃了出去。我的天！야돈돈돈찾았다갖고와어갖고와경찰서방어에증거품까지탈취해당신미쳤어이거장인거같은데어마叔直接撞开大门冲了进去내사정어딨어叔来到关押女人的房间，可这里空空如也。外面的熊老板在车上找到被关押的女孩，可里面并没有马叔的妻子。当警察赶到的时候，这里早已恢复了太平。啊，뭐야누구신데아니나저중앙지검에얼굴에부상이있는것같아치료해야될것같은데马叔失望地开车离去，却在半路碰到了上网回来的萧敬腾。原来就在不久前，马叔的妻子趁人不备逃了出去。萧敬腾好不容易才在网吧找到了他，他赶紧命令手下倒车逃命。빨리새끼진와봐이새끼야하도많이길이새끼야어디가있지형진새끼야萧敬腾拿着斧头就冲了过去。你买了吗？打不了我！萧敬腾开始求饶。미안합니다잘못했어나호르몬이모시고살아자살한다뭐하네夫妻二人终于团聚오빠오빠내가너무늦었지很快警察赶到逮捕了萧敬腾等人。第二天萧敬腾以及背后的犯罪集团被一网打尽。影片的最后马叔夫妻俩继续投资帝王蟹生意，
生意做得风生水起，还开了一家自己的海鲜餐厅。哇，哎呦，좋네。저희는아직밥을덜먹었나예예이야因为替朋友顶罪，马叔被判28年，缝纫机踩得直冒烟。今天他很不开心，新进来的小年轻们只顾着打架，吵得马叔不能专心做工。管教眼巴巴等着马叔出马，马叔一阵无语。自从自己进来后，这里的人一有事就指望马叔出手，而他光是走过来的霸气就足以吓退众人，薅着小年轻脖领子就抓了起来。在他那粉红手套的威压下，小年轻竟然当场昏死过去。基于马叔的恐怖实力，监狱长也不愿意轻易得罪，今天特意送来报纸告诉马叔一个噩耗。新闻上说马叔的朋友离奇遇害，至今没找到凶手是谁。监狱长劝马叔节哀顺变，还特意批了2天假让他出去告别。看着朋友的音容笑貌，马叔不免想起那次和朋友的小聚。朋友抱怨说，自从马叔进去后，社团很不好搞，什么牛鬼蛇神都敢来惹自己。以前提马叔名字就能摆平的事，现在得花大力气才行。得知马叔进去后专攻缝纫技能，朋友想起自己小时候吃的苦，家里有6个孩子，就是妈妈用缝纫机把他们养大的，所以特意送给马叔一只粉红手套，交代他千万把手保护好。现在朋友也不在了，马叔把手套完完整整还给朋友，转头找到交好的刑警老吴，想问问朋友到底怎么死的。可老吴退居二线多年，早就不问江湖事了，马叔只能长叹一声，端起碗一饮而尽。不过老吴告诉马叔，警察厅的梅姐最近在调查黑帮争斗，反正马叔和他关系不错，最好去问问。于是马叔的大脑袋出现在梅姐手机上。유명아가씨오랜만이네휴대폰으로웬일이에요하루이라도한거예요네그냥잠깐외출마叔说自己会在警察厅门口等，不见不散。然而现在梅姐正押运犯人，估计得晚点到。今天这些人看着有大问题，而且司机竟然发现快没油了，这要是半路抛锚，指不定得出多大乱子。梅姐交代司机别慌，按照备用方案变更路线去找加油站，一路上平安无事。不过却在加油站遇到了南韩知名女贼顺子。顺子全名郭露顺，可能是觉得有点土，他给自己起了个洋名叫杰西卡。不过除了顺子自己，没人这么叫他。顺子脑子极其灵光，可惜就是有点倒霉，他搭建网站在东南亚搞非法生意赚得盆满钵满，当地居民挖地时挖出钞票，反手就向官方举报，顺子这才落入法网。身材较好的顺子一出现，立刻引得囚车上的犯人们尖叫。胸怀广阔的顺子可看不上这些人，加满油后继续上路，可路旁突然冲出一辆重卡，所有护送车辆全被撞开，连囚车也当场翻了盖。见警卫们全部陷入昏迷，犯人们立刻偷钥匙解手铐，接着合力撕开铁网逃跑，现场情况一片混乱。顺子看见大家都跑，也赶紧偷偷摸摸开溜。这时突然冲过来一群黑衣人，似乎专门是来找某个犯人的。而在这些犯人里，有个叫小龙的人，以前也当过好几年刑警，眼看事态就要失控，立刻呼叫总台支援。可不等他再有动作，就被当场撞倒，人事不省。等再醒来的时候，发现正在医院病床上躺着。马叔第一个来看他们，梅姐此时还在昏迷中。马叔单枪匹马冲到匪徒老巢，靠着无比壮硕的身材，打人从不用第三拳。小混混们被打得哭爹喊娘，马叔按着一个倒霉的家伙问是不是他们这些人杀了自己朋友。不过马叔没能得到他想要的答案，因为这个帮派的老大也进了监狱。可是马叔已经没有时间去验证真假了，他的2天假期即将结束，下午4点前得回去报到。然而这次的劫囚事件已经大曝光，警方高层下决心全力搜查。多年没升职的老赵安慰副厅长别急，有几个今天就能抓到，还有几个已经确定行踪，抓回来也就这2天的事，除了少数几个棘手的，基本没有太大问题。老赵和副厅长算是同学，还指望着副厅长能提拔提拔自己。这时老吴拿着一沓资料进来，
要求副厅长给个说法。其实这次的劫球事件和一个叫中部派的帮会有关联，卢老三是中部派的头目，谁也不知道他抱上了哪条大腿，竟然有能力接管三美储蓄银行。可就在他的帮会扩大规模时，不知何故被抓住把柄进了监狱。大概一个月前，卢老三联系了小美，声称自己遭到威胁，有人要杀他，还打算要一五一十供出所有犯罪事实。据卢老三交代，他自己其实就是个傀儡，真正的幕后大 boss 已经用巨额资金贿赂政界，不久后就会把地下黑道和地下金融统一。자기가바지사장을하면서써놓은로비관련장부그걸유미영과장한테尽管梅姐已经极度保密，可几天后卢老三还是差点被杀，而警方觉得换个监狱可能会安全些，所以就安排囚车转移，结果后来就出现劫囚事件。老吴分析，显然是警方这边有内鬼，至于怎么查，副厅长不用多过问，自己会给大家一个满意交代的。老吴这人不简单，据老赵回忆，几年前老吴建立了特殊犯罪搜查科，成员除了老吴自己，剩下全都是囚犯。这种带着囚犯抓囚犯的做法有奇效，有段时机几乎把买卖人口的团伙打到绝种，他们只要找到人贩子窝点，直接冲进去先扭断脖子再说。当时马叔是主力，拎人头就像拎鸡脖子一样简单，老吴就喜欢用枪解决，把那些人贩子当靶子打。其余两位实力也相当强劲，可惜这些年走的走散的散，就剩马叔战力依旧在线。现在老吴要重组当年的小队，决定第一个就去找小龙。其实小龙之前也是刑警，但是有一次押运犯人时，那人突然就心脏麻痹死了，然后上级认定小龙是过失杀人，就给他判了五年。老吴曾和小龙父亲一起工作过，对他很是敬佩，毕竟是故人之子，总要照顾一下的。他告诉小龙，只要加入特别小组抓坏人，就可以无视法律和上级命令，只需记得打架时别把关键犯人打死，留口气就行。能免刑期当然求之不得，小龙几乎没有犹豫就同意加入。再加上马叔，现在小组就只有他们三个，要抓的人很多。第一个要抓的是朴老大，年龄45岁，从10年前一桩杀人案开始，两年内共杀了18人，而他的目标多为反抗能力较弱的老人和女性，这种人抓回来枪毙都是轻的。第二个是金老二，有盗窃、诈骗、强奸等罪名，虽然只判了15年，但这人相当不一般，之前就从监狱逃出来，整整900多天都没能抓到他，因为迟迟抓不到这个金老二。50多个警察接连受到不同程度的处分，基本上可以认定他是属泥鳅的。第三个就是卢老三，这人还好说，就是个傀儡社长，能循着线索抓回来就行。最后一个是顺子，也是个知名人物了。马叔说自己之前在一个小兄弟那里见过，于是连夜开车去找小兄弟柱子，此时正打着马叔的旗号，逼迫餐馆老板买他的馊毛巾，为了让店主就范，还招呼小弟撵走所有顾客。一看是马叔，柱子吓坏了，李鬼碰上李逵，这不巧了吗？不开眼的小弟还想上去比划比划，柱子死死拉着警告他千万别惹事儿。马叔见不得混混仗势欺人，按着小年轻让他结账后打扫干净再滚蛋，可柱子却趁机逃之夭夭，又冲进屋子锁门保平安，可马叔直接徒手拆门。被降服的柱子只能帮忙约顺子出来，可一看这小胖子满脑袋汗，顺子立刻察觉不对，这家伙别是把自己卖了吧。柱子表示大家都是朋友，千万别舞刀弄枪的。可马叔缓缓走来，顺子当场劫持柱子当人质，马叔知道这姑娘没胆子动粗，顺子也转身就跑。虽然华产很帅，可所有出口早被堵住。OK， 나자수할게요。现在队伍差不多就算齐了，4个人应该够用。可顺子实在不甘心当什么特别小队成员，不是大声吵吵，就是问老吴各种奇葩问题。야너조용히하고좀앉아있으라고。马叔块头是真大，但也真是害羞。这时小龙回来报告，
说自己查到最新监控，上面显示金老二疑似和卢老三搅和到一起。一听金老二的名字，顺子算是来精神了。他以前搞诈骗的时候和金老二合作过，顺子用美貌转移受害人视线，金老二就负责去偷钱。一听顺子还是业务骨干，老吴当即让顺子给大家上一课。而顺子也不负众望，在地图上详细标记了金老二多年以来的逃跑路线，900多天的跑路生涯，4万多公里的路程，经常能用各种虚招子瞒过警方搜查。想抓金老二，用常规思路是行不通的。简单来说，就是用美色才行。不过，基于顺子之前的种种劣迹，要想真正得到大家信任，他必须戴上电子脚环。老吴告诉顺子，跟自己做事规矩很简单，抓到小喽啰减刑3年，抓到头目就减5年。顺子一听就乐了，他估计自己的罪差不多也就判5年，这要是能抓到头目，不就等于当场无罪释放？四人很快忙了起来。小龙查资料后得出结论，金老二之前跑路的时候就是靠着骗各行各业性格迥异的女人，可这些女人又没什么共同点，以此为依据用来抓金老二还是不行。不过顺子却觉得，如果逃跑路上要靠女人帮忙的话，那这些女人恰恰是金老二的破绽。经过顺子的分析，金老二的犯罪路线已经被详细勾勒出，那些女人几乎遍布全国，但现在他们将目光盯上最有可能的一位大姐。顺子告诉大姐，她现在绝对是被金老二感情欺骗，就她对金老二的了解，绝对还是老套路，先用自己可怜又不堪的过去博取同情，然后说那些遭遇都不怪自己，最后表达忏悔之情，表示需要大姐的温暖才能活下去。但是大姐要是真相信的话，绝对被人家吃干抹净，然后就给丢弃。大姐半信半疑回了家，可金老二一听有警察，吓得立刻跑路，仗着熟悉地形在巷子里来回穿梭，果然是属泥鳅的。马叔胖胖的身子实在有些为难，最后虽然成功将金老二捉拿，可此时女人还傻傻地冲过来安慰金老二不会被重判，结果下一秒就沦为人质。男人的嘴就是骗人的鬼，还好女人带有防狼喷雾，金老二被喷得双目肿胀。可就在这时，狡猾的老赵却带人来截胡，当场带走金老二，气得老吴当场犯病住进医院。为了继续打探消息，马叔找到个道上的朋友。这哥们儿以前天天给马叔搓澡，现在也算混出点势力，还想招呼小弟教训马叔，结果10秒不到就被解决。看来道上的朋友是靠不住了，马叔他们觉得还得从金老二下手，冲进警局撵走所有警察，开始用自己的方式审问。眼看又要挨打，金老二全都撂了，他说自己被监控拍到纯属偶尔，画面里确实有卢老三，可卢老三是和另外几个人一起的，而金老二确实没骗人，因为卢老三是和杀人犯朴老大一起跑路的。朴老大之所以在附近街区停留，是想找一个曾经举报过他的女人，谎称路不熟要问住址，等两个警察放松警惕时掏出凶器将他们砸死。手上沾满鲜血的朴老大对此不以为意，还要旁边的卢老三赶紧安排跑路。此时马叔已经找到那个女人，女人之前确实因为钱的事举报过，可现在说什么都不想再配合调查，因为警方迟迟抓不到人，他终日都要忍受巨大的心理压力，说到痛处竟然跪下失声痛哭。马叔也没办法，只能先离开。可女人竟然被朴老大叫到酒吧，单纯的他还以为俩人不过是经济纠纷，结果朴老大这次就是奔着杀他来的。幸亏顺子发现不对劲冲了上去，可包房的门被死死堵上，顺子砸都砸不开，只能隔着门听女人痛苦哀嚎。救星这时终于出现，马叔拎着锤子一身正气走来，大锤80立刻砸断木门，顺子冲进去就打晕朴老大，女人终于获救。马叔可没打算收手，顺子则紧急把女人送去急救。此时小龙也终于在另一边抓到卢老三，按说应该照规矩审问，可马叔因为朋友被害的事
准备杀了卢老三，一报还一报。죽은친구가살아돌아와뭐라고이개새끼顺子拦下二人，劝马叔冷静点。卢老三也答应说出实情。其实帮会幕后大 boss 是个日本鬼子，那个老鬼子在日本背靠政府势力，几年内就统一所有黑道势力，后来又用自身庞大的财力强势入驻韩国。大概是五年前，卢老三的帮会还只有几个小喽啰的时候，老鬼子出钱出人扶植卢老三，还说要把他捧成韩国最强黑帮老大。Relax. 그래말로해라말로卢老三接着交代，后来之所以发生那么多变故，都是因为冰毒。有一天老鬼子说要给他展示实力，那是卢老三第一次发现鬼子的恐怖，他们竟然在搞器官买卖，而且还用金钱打通关系修改法律，通过一系列操作用器官买卖和毒品赚了大钱。虽说卢老三自己也不是什么好人，但他绝不会用帮会兄弟做人体实验，更不会用那些孤儿院的孤儿们做药物实验。不过说到这儿，卢老三顿了顿，问马叔他们到底是什么来头。그런거알라그러지말고유명한거잖아알지그사람이랑같은편一听到梅姐大名，卢老三放下所有戒备，交出一份私密账本。可就在这时，副厅长竟然带着飞虎队冲进来，当场就抢走账本。이범죄자새끼들주제에뭔副厅长可不是简单的卸磨杀驴，从始至终他就是坏人，不但收受贿赂，甚至和日本鬼子合作，利用职务之便为他们的犯罪团伙大开绿灯。而这次他不但要杀驴，还要把所有黑锅都扣在马叔他们头上。야너내가얼굴봐놨어너나한테걸리지마네인생이오늘이심한야顺子不由感慨，现在连警方大领导都是这副德行，自己又怎能好好做人。屋里燃起烈火，三人被绑在柱子上动弹不得。马叔悄悄告诉两个年轻人，一定忍着点疼，他会想办法勒断绳子的。这种折磨简直要人老命，顺子感觉比生孩子还疼。这时老吴也从医院出来，干掉了门外所有守卫。马叔崩断绳子后找了薄弱处，一脑袋就冲出去，可转头看见小龙被烟熏到昏迷，又回去把他救出来，顺便还做了个人工呼吸。一嘴下去不够，马叔准备来第二嘴，终于惊醒的小龙忍不住干呕，可马叔抬头又看见顺子好像也晕了过去。呀啊呦干这个顺子赶紧表示自己没问题，不用做人工呼吸。这时老赵也来送资料，因为之前马叔就拜托过老赵，想让他帮忙找找鬼子的秘密基地。之所以信任老赵，就是看他穿的用的都不是名牌，而且这么多年还一直升不了职，一看就不是黑警。而老赵果然没辜负马叔，很快就查清楚鬼子基地的地址。왜같이가게아가긴가야되는데지금뭐영장도없고老赵这人什么都好，就是办事太守规矩。四人一脚油门丢下老赵，直奔鬼子基地。此时副厅长正向老鬼子大献殷勤，他无比希望能在鬼子的黑帮谋个一官半职，但马叔不会给他机会。为了突破鬼子基地大门，特意找来一位高人。这位叫鬼脚的兄弟实力超群，马哥一声令下，用铁腿瞬间干掉所有守卫，马哥他们轻松进入大门。最后的决战即将来临，顺子还不忘提醒老吴，진짜대가리잡으다운영까주는겁니다야너처맞으면챙겨줄시간없四人带着鬼脚杀了进去，对付这些小喽啰，马叔从来就没当回事，大象碾死蚂蚁能费多少力气。可老鬼子竟然下令，说是只要砍下马叔脑袋就奖励十亿。于是这些混混们像疯了一样冲出来，马叔一拳一个左突右杀，人越打越多，只能先送老吴和小龙进去，他自己带着鬼脚和顺子先守着，南拳北腿威力加倍，就连一向柔弱的顺子都实力暴涨。而马叔在人群里看到那位道上的朋友，立刻抓住这个汉奸。抬头无意发现一扇小门，马叔径直走进去，结果更多混混涌来，十亿赏金就在眼前，人人都红着眼。可马叔当年用一双铁拳打出恶名，不是这些人能得罪起的，顷刻间就打倒一片。最后剩的那个发觉情况不对，当场就装肚子疼倒地不起。此时老鬼子已经要从天台逃跑，马叔铁山靠一下撞断大门冲上天台，用两个沙包大的拳头和鬼子们血战。而这个老鬼子极富心机，等马叔力气消耗殆尽时，竟然带上铁指虎想捡漏偷人头。
可他低估了马叔的实力，就算他能一拳砸裂水泥地，但始终无法击碎马叔的意志。两双大手抓着老鬼子的手，生生给他掰断，老鬼子疼得哇哇大叫。可马叔还没完，두대만더맞자。马叔的恐怖让来接老鬼子的直升机当场掉头，而此时老吴也发现副厅长这个奸贼试图用钱贿赂老吴。正直的老吴告诉他，自己的邻居们从事各行各业，人人都会交税，副厅长的高工资就是从他们的税里出来的。老吴狠狠给了副厅长一拳，一切终于被摆平。申请到拘捕令的老赵终于赶到支援，总算还有后续的收尾工作能帮忙。老吴也乐意把这个功劳送给老同事，可他自己却因为癌症不得不住院治疗。马叔告诉老吴，已经找到捐赠者了，只要老吴同意做手术就还有救，毕竟身体好起来才能有机会为国家效力。청청은약간짱놀랄만한인물이이정도면살아야할이유가충분히있는것같아。老吴没说话，但默认就代表着同意。后来大家又都忙了起来，顺子成为警方特约讲师，以犯人身份给大家普及反诈知识。而马叔拿回那只粉色手套后，警察朋友又找来，希望马叔能先别回去踩缝纫机，这世上还有很多坏人等着马叔收拾。坏家伙们改编自同名电视剧，依然是蒙大叔马东锡担任主角。当年那部电视剧引进国内时，每集高达10万美元，就算剧中全是帅气欧巴，可很多人都是奔着马叔去看剧的，又凶又萌的胖大叔形象实在讨喜。但电影版也许是受到时间限制，团队组建略显仓促生硬，故事线略显套路潦草，想要介绍的人和事都很多，所以塑造主角的篇幅难免不够用。只有战力爆表的马叔一如既往可可爱爱，一拳一个小混混堪称全篇灵魂所在。